新年快乐，送你的。新年快乐。你知道愿意的什么吗？旺旺旺，平平安安。对，还有草莓没烦恼。太漂亮了吧，这是我的新年第一份礼物，有闺蜜真好，没有人宠，闺蜜宠。对。新年新气象，我跟你讲，其实我也有一个想法，要送一份大礼给我自己。送什么大礼？车房。雷克萨斯吗？雷克萨斯跟奔驰其实我都喜欢，以前为什么很喜欢雷克萨斯，就是因为觉得奔驰我可能买不起，起码我得买一辆雷克萨斯吧，这是我自己的目标。但是呢，我又想买房，因为女孩子嘛，你总是要有自己的一个小窝比较好，不靠别人嘛。我现在又还没有那么强大的实力，这两样的话，所以我在纠结，要么就是我先买一辆普通一点的车开着，然后再存多一点钱供一套房的首付，这样子。买辆好车吧。你为什么会觉得要先买好的车呢？如果说以我们女孩子的角度来讲的话，不是有自己的房子更有安全感吗？车只是一个代步的。人家我朋友跟我说，我觉得他说的很有道理。他说你有更好的车，想追求你的男生肯定会比你更好，是不是？改天你有自己的私房钱了，偷偷去买一套房也很 OK 啊，是吗？也是这么一个道理哦。对，没有任何的压力，没有任何的烦恼。有点纠结。那你问一下你爸妈的意见。我想跟你商量一件事情。这样知道爸的事情。就是我想买车。买车有钱吗？有啊。买什么车了？我也不知道买什么车。我现在想的是，就是要买好一点的车，还是说买一辆普通一点的先开着，然后再存多一点钱去供一套房。买一辆普通的坐着先，赚得钱了再买好的。我以为买一辆奔驰吗？奔驰呀，你有那么多钱了吗？老爸。哦。你想坐奔驰吗？你肯定想的奔驰是好车。我想买车，你觉得我是先买一辆好一点的车，还是说先换一辆普通的，然后之后再存多一点钱供一套房？买普通车的那啦，只有是买房，你咋买半天的买的起人的压的起嘛啦？一整月没压几天嘛的，今年的买和那些送什么呀？明年变车了，但是你是买了买房的要升级，总会住的，什么啦？我就是先跟你们商量一下这个事情，我刚刚问了一下老妈，老妈她也是这么说的。是啊，因为你要想要供房要买车。一下子拿那么多钱出来吗？存呗，慢慢赚呗。我只是说有这个想法，但是说我现在可能还没有这个能力去实现，但是我会努力去做呀。你有那么多钱吗？没有，我可以支持你一下的呢。不用，我不用你们给，我自己有。自己有就得了。就是车我肯定是要买的，但是就不买那么好的先嘛。反正我现在这个阶段的话，也没必要买那种那么好的车哦。你们觉得呢？